你知不知道，网络上的诈骗集团啊，他们每天都在用一套精心设计好的剧本来骗人，目的很简单，就只有一个，骗走你的钱。好，今天我们就要来深入拆解他们最常用的10大手法，让你一次看穿他们所有的陷阱。好，那你可能会想说，哎呀，我这么聪明，哪有可能被骗？小心哦，诈骗集团最喜欢的就是你这种自信，因为他们设计的骗局其实攻击的不是你的电脑，而是你的大脑。他们利用的是我们人性的弱点，而不是什么高深的技术漏洞。来，我们直接看个例子。画面上这2个 PayPal 的网址，你分得出来哪个是假的吗？时间很赶的时候，你可能根本不会注意到。我跟你说，下面这个，它用的不是小写的 L， 而是大写的 I。你看，就是这么一个微不足道的差别，在你匆忙点下去的时候，就可能让你损失惨重。这就是诈骗集团的伎俩，看起来很简单，但非常非常有效。OK， 我们就来翻开诈骗剧本的第1章，数位分身。这一章的核心概念就是去创造一个看起来跟正版一模一样，但骨子里却充满恶意的复制品。你看哦，假网址可以说是诈骗的起手式了。他们很会玩文字游戏，比如说用数字的0去取代字母 O， 或者在后面加上 secure 这种字眼，让你觉得很安全。但真正的破绽其实在结尾。所以记住，你的眼睛要训练自己去看完整的网域名称，而不是只看你熟悉的那一小部分。这个观念真的要更新一下哦。我们以前都被教说，看到那个浏览器上面的小锁头就代表安全，对不对？这完全是个天大的误会。现在任何诈骗集团都能轻轻松松的为他们的假网站加上这个锁头。所以请记住，这个锁头只代表你跟网站的对话是加密的，但它完全不保证跟你对话的那个人是好人。再来这一招真的是他们的经典手法，完美复制。他们可以打造出一个跟你常用的银行啦、社群媒体啦长得一模一样的登录页面。你看起来是在做登录的动作，但当你按下送出的那一刻，你的账号密码其实是直接传送到骗子的资料库里面去了。所以，请你记住一个大原则：在网络上你看到的任何东西都可能是假的。不管是看起来超专业的 PDF 公司公告、官方粉丝页的图片，甚至是你很信任的群组贴文。所以你要养成一个习惯，看到任何好消息或坏消息都不要直接相信，自己动手打开浏览器去官方网站查证一下。好，看完了这些假网站的长相，我们接下来看他们是怎么送到你眼前的。剧本第2章，社群媒体陷阱。他们就是利用你我每天都在滑的平台，把钓饵送到你面前。这句话拜托你一定要刻在脑子里。你在脸书、IG 上面滑到那种有赞助标签的广告，这完全不代表它可信。诈骗集团会花大钱在这些平台上面买广告，来推销他们的假投资、假交易所。平台只管收钱，他们才不会帮你做事实查核。好，再来，记住一个铁则，任何真正的官方客服是绝对不会主动加你的 Line 或 Telegram， 然后跑来跟你要密码、要验证码，甚至叫你把钱转到什么安全账户的。只要遇到这种情况，不管对方头像多逼真，说辞多专业，100%是诈骗，直接封锁，然后检举就对了。QR code 真的很方便，没错啦，但也因为太方便，它就变成一个诈骗的盲盒。你永远不知道手机一扫会连到什么妖魔鬼怪的地方。所以在扫描任何来路不明的 QR code 之前，拜托先停下来想一下，我真的信任这个 QR code 的来源吗？好，剧本来到最后1章，我们来看看重灾区加密货币和手机 App 的骗局。这里的风险有更高了，因为你的钱可能在短短几秒钟内就全部消失不见。你看哦，空投这个词听起来就超棒的，对吧？天上掉下来的钱谁不要？但这就是诈骗集团要的心理。他们会用假的空投页面引诱你去签署一个叫做授权交易或是同步钱包的东西。你以为你在领钱，但实际上你签下的是一张空白支票，授权他们可以搬走你钱包里所有的资产。
这一点拜托你一定要遵守，永远，我说的是永远哦，都要从那间公司的官方网站上面的连结去下载 App， 绝对不要直接在 App Store 或 Google Play 里面搜寻，因为诈骗集团超会做山寨 App， 他们的图示啊、名称啊、介绍啊，都跟真的一模一样，你根本防不胜防。这种骗局真的最让人心痛。它可以给你一个网站，上面显示你赚了几百万，看起来超爽的，但那些数字说穿了就是他们画给你看的，跟游戏积分没两样。在区块链的世界，唯一能证明你拥有资产的是公开透明的链上记录，你可以把它想象成是银行的公开账本。如果那个账本上没有，那网站上显示再多获利也都是假的。听到这里，你可能会觉得，哇，网络世界也太可怕了吧，到处都是陷阱。不过，好消息是，虽然这些手法听起来很复杂，但破解他们的方法其实简单到不行。真的，你不需要变成什么资安专家，你只需要在每次要点击、每次要授权之前，给自己3秒钟，启动你脑中的3秒钟防护罩。这是一个很简单的5步骤心理检查清单。好，这就是你的防御策略，超级简单，就5个习惯。第一，检查完整的网址，不是只看前面。第二，不要点社群来的连结，自己去官网找。第三，看不懂的授权请求就拒绝。第四，主动找上门的客服，一律当成假的。第五，对所有免费的好康都抱持怀疑。你看，就这5招，前面讲的所有骗局，通通都能挡下来。没错，这就是我们今天最重要的结论。把这5条规则变成你上网的直觉反应，它就是你最强的防护罩。只要守好这5条，我跟你保证，诈骗集团绝对骗不到你1毛钱。你看，诈骗集团最大的武器是什么？就是利用你的信任，还有催促你赶快。他们最怕你停下来思考，所以从今天开始，练习让自己慢下来。真的，只要你愿意多花那3秒钟，你就已经赢了。好，今天就分享到这边，谢谢大家。